之出路，不把客栈当归宿，脚印全都是身外物。在我梦想迈进的道路上，你们付出了非常多的努力，才能在舞台上唱出一首首的生命之歌。任天，谢谢每个勇敢的你们，让我们看见罕见的不是疾病，而是独一无二的生命力。大家好，我们是五月天，因为有你，爱不罕见。罕见疾病基金会20周年生日快乐！